法很简单，好多人都不懂，包括我都不懂。当初我的女儿告诉我："妈妈，你的厕所很臭。"我说："我想很多方法，为什么洗不干净的厕所？"后来我就想到个方法了哦，我想起家了。咁啊，我们的厕所里面呢，咁啊，我那个厕所真的有点麻烦，没办法了。咁啊，然后呢，它呢度有点裂缝啊，对不对？有点缝的，所以我们的厕所刷呢。说了之后，明天又说，而且带边站倒也很难洗啊，认真。哎呦，觉得你不可能每天都买个梳子的嘛，很简单。那么然后呢，我们呢，首先呢，就缝了点，而且洗厕所的粉面粉都可以啦，你因为清洁就好了啦，OK 的啦，哈哈哈。对，那么然后，OK，嗰条，主要系嗰条缝粗的，我们厕所其实。里面不臭的，系呢度做呢条缝里面嗰条缝很发臭，因为没有水，很清洗它很难的哈。咁啊，然后怎么样？我就准备半张的报纸，半张的。如果你怕它很难冲掉的，我就鼓励你点啦，撕破两一点点先因为怕它冲不倒嘛，对不对？OK，咁然后呢，将个厕所一滚粘在里面，跟着手。不用怕了，剪歪嘴里面，歪嘴里面，不剪剪一条长长的，咁啊，塞嘴里面一条长长的，咁啊塞嘴里面，咁啊嘴里面歪，因为我那个厕所跟你们以前的厕所不一样了啊，里面没那个没有焊的，以前那些粉色有点焊在里面生生的，你剪一条长长的报纸塞嘴里面，咁切切切。咁样调一撮撮撮，咁样撮它，撮它的肮脏东西出来，然后呢，就周围咁样，咁啊，然后呢，咁我准备一条其实木嘅最后噶啦，我有个木嘅最后噶啦，为什么木最后啊？因为木都怕撞烂个厕所嘛，咁啊，然后时个刺痛嘅时候，我发觉个刺痛差不行，因为有时我们懒惰嘛，屙啲渍啊里面咁我们就可以剪啦咁啊其实系可以噶，刷嘅最后先要用，间中用啲衫没关系，但是我今日时个边呢就配合呢个报纸用，可以时里面可以浪费省一点时间咁然后呢，如果你想个厕所更清洁，更容易除它的臭味，很容易嘅啫，怎么容易？很简单嘅啫。就是，我们呢就拿种粉也好水也好乜嘢都好，积累咗之后呢，倒一条漂白水，因为什么？因为厕所嗰只报纸最里面好像一个盖子，一个竹子竹住里面，然后呢，我喷了东西或者放点漂白水，咁咪然后啦，盖住嚟。如果你想完全封密的，也可以。完完全全将它封到满满嘅也可以，咁啊，将一个大大嘅胶袋，整大个胶袋，很大嘅胶袋，咁啊，就计到满，计到满了，整个计到满了啦，因为我要快，也没办法准备给你，OK，计到满了啦，完全没有空气啦，咁啊，连呢个都放出来啦，计住嚟，咁啊。并且呢，它浸了大概一两个小时，哇，个厕所很清洁，很漂亮，完全没有臭味道。当你个厕所臭一个，用我方法洗大概一两个月，哇，整个头都可以塞进去，都不臭，夸张点咯。OK，拜拜。